是 Andy， 咁咧我嘅課堂咧就會主要用呢啲好輕鬆有趣嘅方法啦，令到你咧喺呢個課堂上面咧喺想像力啦、創意方面咧有更大嘅得著嘅，咁亦都好著重個人特色啦。首先我就會有兩大部分嘅，第一就是这个身体动作开发，第二就是技巧训练。在身体动作开发方面，我会用不同的方法令到你对身体有更深的了解，从而开发到你不同的可能性。第二部分就是关于这个技巧的训练，其中一个我强调的技巧就是用一个最常接触的手这个身体部位怎样去带动你的身体做出流动性的动作。之后呢就会有一些关于肌肉协调的练习啦，令到你对身体的感知更加强的。首先你放松右背，然后靠住 momentum 在你的背部落去的时候，脚趾往后 reach， 然后慢慢踩地再向后 reach， 然后左右手揿住个地板。快活慢慢地伸左上腳，伸出去，再踢多一個，然後直升機。呢個課程主要是俾有興趣接觸舞蹈的朋友仔就可以嚟參加㗎啦。